同学大家好，我们要进入到108年学测的文艺选填。今天这篇文章呢，在讲健忘症。那健忘症，好，先给各位比较简单的用法，忘掉事情用 forget，so forgetful 就是一个形容词，叫做健忘的 forgetful。那它的名词就是加上 ness，就变成 forgetfulness。好，这就是健忘。那健忘是一种病，对不对？所以我们都知道病的尾巴都要有 ia， 好，都会有 ia。所以介绍这个比较专业的讲法叫 amnesia，amnesia， 好，健忘症。好，那我们来直接看文章哈。My father started to suffer from memory loss right after his marriage。爸爸呢，在他结完婚之后啊，after his marriage， 你可以把它改写成 after he got married。在他结婚之后就开始罹患这个 memory loss， 就是记忆力丧失嘛哈。那看一下这个 suffer from， 罹患，很重要的片语哦。罹患 ，or so my mother told us， 这个句子有点不好翻译。我猜啦，他的意思应该是说，妈妈也是这么跟我们说的，妈妈也这么说。好，下一句话 ，She said they were married on May 26th, while my dad's memory told him it was June 25th。妈妈说了，他们是在5月26号结婚的，然而我爸爸的记忆力却跟他说，我爸爸的记忆力却告诉他，他们是在6月25号来结婚的。所以你可以看到逗号 while， 逗号 while 是表强烈的对比，这个真的出现很多遍哈，等于 whereas， 中文翻然而啦哈，强烈对比，所以它就是前后有所谓的资讯落差嘛。妈妈说5月26，然而爸爸却只记得是6月25。好，再来，这个句子我稍微讲一下哈。She said， 这边有个中括号。She said， 那后面有一个My dad's memory told him， 这边有一个中括号。这两个中括号呢，都省略了 that。She said that， 然后后面是 My dad's memory told him that。出题目的老师没有义务每一次都帮你把 that 写出来，好，所以这部分各位一定要有办法去还原。好，下一句话哈 ，this often， 而这常常怎么样？31题的前面出现一个 this， 所以31题应该是要放一个动词才对，要放一个动词。那你可以看一下这一个段落的就是前面这几句话的动词，你像 started。好，你看到 told， 你看到 said， 好，这边有一个 told be 动词都用 was， 所以它是一个过去的动词，动词加 ed， 这可以理解了哈。好，所以我们去找一个有 ed 的选项。好，这边给了4个 ed， 第一个是 ruined， 还有 trusted，revealed， 最后一个是 existed。好，答案选 ruined。ruin 是破坏的意思，但我这边有个比较好的答案给各位哈，你可以用 spoil。spoil 是什么意思啊 ？spoil 是宠坏，宠坏。那宠坏是一种外表上看不出来坏掉了，而它里面坏光光，这叫做宠坏。比如说这个食物坏了我的胃口。我如果没讲，你也不知道我胃口坏掉。好，连续下了一整天的雨，对不对？是不是坏了我的行程？好，或者是坏了我的心情？好，这些表面上看不出来坏掉的，你都可以用 spoil。而这常常毁了他们的这个周年纪念日的庆祝活动哈。
anniversary， 好，这边出现一个 anniversary， 叫周年纪念。你可以看到前面的4个字母 ANNI 啊，可以猜得出来，它大概就是年，它大概就是年。ANNU、ANNI 都可以，或 ENNI 很多啦。我就讲一个 annual，annual 就是 yearly，yearly 就是1年1度的非常重要的单字。那再回到我们现在的这个 anniversary，anniversary 叫做周年纪念哈，周年纪念日等于 jubilee 啊 ，jubilee 比较少见。好，为什么这么说？因为逗号 for， 逗号 for， 它的意思就叫因为。因为啊 ，his rose bouquet always came 1 month late。因为爸爸送给妈妈的玫瑰花花束呢，总是慢1个月才来，还 OK 啦，不是没来，好不好？慢1个月哈，有啦，爸爸还记得啦哈，而且他记得蛮好的他记得蛮清楚的，因为他本来就认为是6月25嘛，所以我觉得爸爸健忘症没有很严重好，那这边有个字很难叫做 bouquet 啊 ，bouquet。有很多单词跟它超像的我先讲 bouquet，bouquet 是花束，所以你可以这么说，a bouquet of roses， 那就是玫瑰花的花束一束玫瑰花啦，花束 bouquet 这个 t 不发音重音在尾巴，k k k k。bouquet， 那谁跟它很像呢？banquet， 这个时候 t 就发音了，banquet， 而且重音在前面不一样。banquet 是宴会的意思 ，banquet。所以你看这2个单字都是 quet 的尾巴再一次quet 的尾巴，但发音不一样，一个是 bouquet， 另外一个是 banquet。那还有谁跟他们很像呢？我个人认为tique 的尾巴也超像的这叫 antique，antique 是古董的意思。那当然2个 quet， 我是不是要弄一个？我是不是要弄一组2个 tique？ 没错，还有一个字叫 boutique，boutique 是精品店，就是卖高单价的，像包包啦这种 LV， 对不对？好 ，antique。还有 boutique， 还好的是这一组重音都在尾巴tique teak。好了，给各位做参考。来下一句话 ，Mom seldom asked Dad to go shopping in the traditional market for her。妈妈呢很少叫爸爸去传统市场来帮他买东西这里的 ask 就是叫嘛要求嘛，我想想其实也蛮多人用 get 那过去式要变 got， 会变 got 叫这中文比较特别一点，我给你一个中文，妈妈很少叫爸爸去怎么样 ，ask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 或者是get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 都会搭配介系词to 好，再来 but whenever dad 又来了，你看到这边有个 dad， 所以应该32号空格又要再放一次动词，那都是过去式的嘛，你从前面都可以看到都是过去式所以这也是一个 VED 好，我们看一下这个句子 whenever dad 空格加上一个 ongoing。She made sure that he brought her shopping list。好，其实这个 on 已经露馅了，答案选1，要选 insist。为什么是 insist？ 我们在高中有2个坚持一个叫做 insist on， 另外一个叫做 persist in， 2个搭配介系词不一样
不过中文都翻坚持，怪了，那就怪了哈，一定有差。insist on 是比较像是固执的意思，好，就是你坚持啊，你坚持，你站在原地，你坚持你的想法，你不动，好，所以爸爸坚持要去，好，他立场踩得非常的紧。那 persisting 是坚持什么？是坚持不放弃的意思，好，也就是说啊，持续向前进，它有持续向前进的意思。所以这两个 this 是不一样的哈，一个是都不动啊，另外一个是持续的向前进，好，大概是这样。那从介系词 on 我们就可以回推嘛，哈，所以答案很明显就是 insisted， 我们答案选一选项。不过每当爸爸坚持要去的时候，妈妈呢，好，都会再三的确认一件事情，好 ，make sure 就是确认的意思。妈妈都会确认一件事情，就是她有把购物清单带在身上。好，来这个大家一样可以省略哈，因为前面有一个动词片语哈 ，make sure。好，那爸爸坚持去，而妈妈做确认。好，所以这是两句话，当然是要使用连接词 whenever。那 whenever 的中文叫做每当。好，每当你可以直接再更直白一点，叫 every time。你可以写 every time。好，每当爸爸坚持要去，那妈妈呢都会再三确认爸爸有带着购物清单。Dad certainly had the list。好，再接一个空格，哇，这要接什么空格 ？When he left for the market, but he would somehow forget it, and then would find it again, only after he returned home。先从连接词来翻啊，好，会比较保险一点。好，当他去菜市场的时候，注意这个 left for。left 是从 leave 那个离开来的。那如果你为了某个地方而离开，那不就代表你前往某个地方吗？那前往某个地方，你也可以用 head for。head for，head 是你的头，好，那就是这个一头栽进去的感觉，好，就是往前。中文就翻前往某个地方，这叫做 leave for。那过去是 left for。left for。当爸爸前往菜市场的时候，爸爸肯定的certainly。好，爸爸肯定。这个 certain 代表非常确定的意思，非常明确的。我在这边就翻肯定啊，肯定都有这么做，100%的意思，爸爸绝对有这么做。你可以等于绝对，好 ，absolute。那副词的话，你要念 absolutely。好，你也可以念 absolutely。好，但我蛮常听到 absolutely。爸爸肯定，爸爸绝对，这个是100%的意思。爸爸肯定都有把清单带着，我就这样解释哈。那我们等一下再下去看哪一个空格比较接近这样的意思。好，当爸爸要去菜市场的时候，爸爸肯定，爸爸绝对都有都有把清单带在身上。不过 不过呢，不知道怎么了，他就是会忘掉。好，不知道怎么了，这个 somehow 很难翻译哦。这个 somehow 叫做不知道怎么了，就不知道怎么了。好，爸爸就是会忘掉。然后呢，会在他回家之后然后再度的找到这个购物清单。好，33题要选什么？我先讲一下33题的结构啦，很多人不太懂这个结构哈。高中英文有一个很重要的结构是主词加动词加受词，再加上受词补语。那我把上面的句子复制下来给你看啊。Dad 那个 certainly 我就不写了 ，had the list。好，是不是有主词啊？好，有 dad。然后有动词
had，然后有受词就是我们的购物清单，所以你应该要放一个受词补语吧？还缺一个受词补语哦。你有主词了，你有动词了，应该要再补给我一个受词补语。那很多人其实就大概理解到这里就迷路了哈。受词补语到底有哪些候选名单？受词补语不外乎就是形容词。好，那不要忘了 ，ing 是一种形容词 ，VPP 也是一种形容词啊。好，所以大概候选名单有3个。好，那这一题我觉得偏难了哈，答案应该要给 ready 就是准备好的意思。好，它是一个形容词，爸爸都会把这个购物清单呢准备好，对不对？所以用 ready 是最适合的。不过就不知道怎么了，他都会忘掉，然后每次回到家才又想起来，才又找到。Of course， 当然。The something that he made were based mainly on his memory of the list. 好，这边要先帮各位处理一个小括号，that he made 先包起来。你可以从 he 跟 made 2个字来判断是不是缺了受词，他做了什么，对不对？他做了什么？所以这个 that 是受格关代啊，我就口头讲一讲就好。这个 that 是受格关代。可以不要受格关代可以省略的哈。好，什么东西主要都是根据他对于这个清单的记忆根据 be based on 叫做根据。主要都是根据他对这个购物清单的记忆，所以爸爸就是凭记忆在购物哈。所以34题当然就是购物嘛，所以答案选 B purchases 加了 s 哈 purchase。我们来复习一个单字叫做 chase 就是追赶的意思，追在后面追。那你加上 pur 会得到 purchase 就是购买 purchase。好，那当然你可以讲说有一个用法叫 make a purchase 就是去购物的意思。在这里你看到的 purchase 我在想应该是买来的东西。好，所以要怎么翻？要翻爸爸买回来的东西，或者是爸爸买到的东西。好，你现在看到的 purchase 是名词，不是动词，指的是你购来的、你买来的物品。好，那就是一个 purchase。Unfortunately, the items were usually different from mom's request. 答案选猪。什么叫 request？request 叫做要求。要求、请求，所以跟妈妈的要求呢，通常都是不一样的哈。他说爸爸买来的物品items， 这个 item 就是品项了哈。爸爸买回来的这些品项呢，通常都跟妈妈所要求的是不一样的。答案是 request， 要求、请求。好了，我们看一下下一段哈。My father's poor memory gave him certain advantages, though. 请注意这个逗号 though， 不过啦，它就是 however 嘛。语气转折哈，所以你当然可以在前面加上 however。我示范一次哈 ，however， 然后把这个句子摆到后面去。这样子，那你现在看到的是放在尾巴的版本，一样啦，都是一样的东西哈。看你喜欢
开头的 however，还是你喜欢放在尾巴的 though 都一样。那 however 的翻译就是比较经典的然而，好，都等号。然而啊，爸爸的这个记忆力很差哈，爸爸记忆力很差这件事情啊，确实也带给他一些好处嘛哈，advantages 优点。我们前阵子有背过一个优点哈，就前几支影片比较少见哈，叫 merit， 这个帮我注意一下哦 ，merit 优点好处哈，确实带来了一些好处哈。真的要讲到很细哈，那会很多时间要花在这里。certain 我们讲过这个字要翻某，那是某一个还是某些？你要看它搭配的是单数还是复数，它后面用 s 对不对？所以这时候的certain 应该要翻某些哈，确实带给爸爸一些好处啊。举例 ，for instance。He was 好，同学，这个是 be 动词，后面当然我们是设定给被动的 PP 嘛。好，你像38题又有 be 动词，对不对？设定给后面空格要放 PP 嘛。39题又有 be 动词，所以39题就是放 PP 嘛，这是基本的在第三大题的一个观念哈。他说举例来说呢，好，要讲好处咯。举例来说，爸爸是受到信任的。所以答案选 C trusted. He was trusted. 好，他是受到高度信任的，大家都很信任他。好，with many secrets in my family and our community. 他在我们这个家族呢，还有我们这个社区community 这个单字你可以翻社区，你可以翻社群。当然，你也可以翻社会。好，那在这里应该是社区啦。在我的家族里面，在我们的社区里面呢，其实爸爸是受到相当的信赖的。With many secrets 就是有很多的秘密大家都是信的，都是相信他不会讲出去。他想讲也讲不出去，他记不得，你知道吗 ？Because of his poor memory， 因为他记忆力很差嘛。好。He had the something， 看到 the 当然是接名词哈，这题很快，答案给 H privilege。什么叫 privilege？privilege 叫特权，特权这个字很基本privilege 特权。爸爸有特权他有什么特权 ？Of hearing everyone's private matters， 他可以听到所有人的私事private matters 这个 private 是私人的，那 matter 是事情，所以就照翻私人的事情matter 就是事情，很基本的照翻就好了。所以爸爸有特权的，来讲一下 privilege。The privileged， 好，这什么意思？Privilege L-E-D-G-E 少一个 G 还错L-E-G-E 没有 D 好 privilege the privileged few 这个叫做少数拥有特权的人 the privileged few 那还有一个要帮我背一下the underprivileged the underprivileged 好，注意，当你特权这个字加了 under， 那就是在少数拥有特权的人底下的一群人嘛。好，那怎么翻？我觉得你可以翻底层。好，底层生活在底层的人，好，就是弱势团体啦，弱势团体，通常就是贫穷。好，所以爸爸是有特权，可以听到所有人的私事。The reason was
obvious， 好，他说理由很明显哈，理由很清楚，理由很明白，obvious。来看一下这个单字哦，我们英文哦要翻明显的，确实有不少，确实有不少单字。第一个就是 obvious，再来你可以用 apparent， 还有一个叫做 evident， 好，3个。那再送你一个国中生就会的 clear， 所以38题 the reason was clear， 就是理由其实就是浅显易懂嘛，对不对？就是很好理解嘛，这理由对不对？很容易理解的，好，就是爸爸根本就记不住啊。Dad would not remember any of it. We thought， 理由就是对不对？大家都可以理解嘛，大家都可以明白，很清楚明白的，就是我们是这么认为的。We thought， 至少我们是这么认为的，就是爸爸记不得。As for our neighbors, they like to invite my father to dinner so that they could tell him stories about their children, parents, friends, and pets. 好，至于我把这个句子拉下来。好，至于我们的邻居，好，至于说，好，至于我们的邻居啊，我们的邻居呢很喜欢邀爸爸去他们家吃晚餐，对不对？这么一来 ，so that 太经典了，孩子。这个 so that 等于 in order that。好，我先把它的功能告诉你，它是表目的要的意思。而中文我建议各位翻如此一来，这么一来。或直接翻以便也可以，好，以便，它是一个目的，那表目的哈。但同学你在使用 so that 或者你在使用 in order that 的时候，其实我说你的写作哈，如果你写到 so that， 或者说你写到 in order that， 所有的阅卷老师所有的阅卷老师呢都会去看你有没有记得要放助动词，这个好重要。你必须要给我一个助动词，这个 could 是不能不见的，一定要写出来。这么一来，他们就能够跟爸爸，对不对？讲这个家里面的大小事，聊小孩，聊父母亲，聊朋友，甚至连猫狗都拿来聊。好，反正爸爸记不得。They also believed the secrets in their families would never be revealed。好，答案选 I。reveal 这个 reveal 叫做泄露，我们讲过这个字哈，就是透露了哈。在这里应该翻泄露会比较好一点。好，泄露，他们也是这么认为的。好 ，they also believe that。好，少一个 that， 来中括号。好，一样前面有 believe， 所以这个 that 可以省略。他们也认为，他们家族里面的这个秘密呢，永远都不会被泄露。所以39题放 PP 是不是？好，再来 ，They were quite right, for my father cared little about who did what to whom。他们其实是没错的，他们是对的。他们的想法相当的正确，为什么？因为我爸爸，来你看，又是这个逗号 for， 好，中文叫因为。这篇文章出现了2次逗号 for 哈，因为我爸爸几乎不在意，好 ，little 在这里要翻几乎不，几乎没有，好，它是一个否定的意思哦。我爸爸没有在管的，我爸爸几乎不在乎，不在乎什么？来注意这个很酷诶，这个很酷诶，这种写法就是谁对谁做了什么 ，Who did what to whom？ 谁对谁做了什么？我爸爸几乎不在意的，好，几乎不管的，好。But there is one thing he would never forget。不过有一件事情是他绝对不会忘掉的，好。同学，这个是小括号，简单的帮各位处理一下。He would never forget something，
He would never forget something， 缺了一个 something， 缺受词，对不对？那缺受词是不是要补受格关代？你看就不见了嘛。所以我就说这个关代如果是受格关代，出题目的老师也没有义务每次都帮你把受格关代拿出来吧，对不对？所以他就省略了哈。不过呢，有一件事情是他绝对不会忘掉的 ，showing up for dinner on time， 准时出现来吃晚餐。最后讲到准时，be on time， 就是在告诫你要准时你也可以说 be punctual， 好漂亮的字，be punctual， 要守时be punctual。那个蛮可爱的讲法叫 be Japanese， 当个日本人 be Japanese。好，注意这个 punctual 叫做准时的形容词。那名词帮我背一下名词不难，就是把 punctual 加上 ity，我们要改成重音在尾巴 punctuality， 就是守时punctuality。形容词的部分重音放在开头punctual， 名词变成 punctuality。好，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超详解，拜拜。